今天开始，第5大道精品设计服装连锁店也开始打折拍卖。除了商品低至7折的价格以外，所有假人模型、桌子、衣架、全身镜玻璃展柜、金色花瓶、天鹅绒扶手椅等等也通通出售，一件不留。大威德天天晨报，2025年5月7号周三，北岸空调问寒问暖，加拿大3家第5大道精品店连同13家第5大道打折店，将伴随着80家哈德逊湾百货商店陆续在下个月中旬以前关门谢客，结束其350多年的经营。该公司向所有员工和死忠粉丝们表示感谢。BC 省以为自己很厉害，不买南方邻居的产品，实际上每天开车加的汽油都是从南边进口的。这不，今天温哥华都会区的油价又涨了8分钱，达到每升1.729刀，折合人民币9.06元。据说是因为加州的一家炼油厂发生大火，引起 BC 省汽油消费者的恐慌。随着夏天的到来，人们驾车出行的频次也会增加，油价会进一步被推高。据央视网报道，中国人民银行加大宏观调控的强度，推出3大类10项措施，包括降低存款准备金率0.5个百分点，阶段性将汽车金融公司、金融租赁公司的存款准备金率从目前的5%调降为0%，下调政策利率0.1个百分点等等。社团简讯：北岸空调专业提供西北温地区空调热泵供暖及管道工程服务、检修服务、维护安装，免费上门评估。炎炎夏日的温哥华如何度过？今天就提前预约，计划清凉解决方案了。电话236-863-7766或者电邮咨询详情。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校营养素 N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。